坐的角落，我们一共查了三遍，但是还是没有碰上露的影子。火车站周边的建筑呢？饭店、旅馆、出租屋，也都查了，也没有找到。顾队，顾队。 让大家都撤回来吧，不用回警队了，就地解散，回家好好休息。来来来，菜齐了，这鱼快来。 吃吧，赶紧的，孩子吃啊！建民呐，哎，今天我这第一杯酒，我要先敬我儿子。为什么呢？就因为那八个字：命案必破，不破不休。我年轻的时候一直就想当刑警，爸。 您年轻时候那点事儿，别再说了，说多少次了？你让爸说呀！嘿，这当了刑警，脾气也见长了啊。爸，您儿子没有给您长脸，以后命案必破，您就别再说了。嗨，本来今天不想说这事儿的，既然说了。 我就不能瞒您二老，我上任的第一个案子挂起来了。明天我就找吴局去。找吴局？对，找吴局干什么？辞职回派出所。为什么呀？为什么？说过的话没做到，还待着干嘛呀？ 哎，你原来在派出所，你可不是这样啊！就别说那么多了，老朱。现在我就问你，派出所有什么位置适合安排我？你好好想想。派出所，没位置。在派出所也回不去了，这案子也破不了，我那么没用吗？啊？ 昨天没上班啊？啊，在家反省了一天。反省什么呀？我想请求局领导给我处分。处分？对，案子没破，我负全责。我想请求把我调回到城东派出所。顾明，你给我听着。 要说处分，还轮不到你。我是专案组组长，你把责任大包大揽，我看你还没这资格。再说了，处分是因为犯错误。你错在哪儿？嗯，你们给分局党委的报告，大家都认认真真的看了，你所有的方法。 全是正确的，采取的措施也是准确的。你错在哪儿了？这案子没破，就是错了。我不这么认为。案子没破，咱们要客观的分析。
看看到底问题出在哪儿了。我看你啊，是认输了。我没认输。你没认输？没认输。你没认输，你要夹着尾巴回派出所。没错，我就得夹着尾巴走人。你把我放派出所，我就是一普通警察。这案子我也会追查到底。我就是追查到老，这个罪犯我得把他抓回来，给受害人一个交代，给我自个儿一个交代。你回派出所，就给受害人一个交代，给你自己一个交代。你得分局党委什么交代啊？你自话自说，这队长干不下去了。我知道你不甘心，但是你走了，你的责任走得了吗？ 小东，听说吴局找顾队谈话了，你说会不会？不会。顾队，命案必破，哎，这是自己说的。现在第一个案子就栽了，还好意思在这儿待着？这是你能决定的吗？别瞎议论。哎，想什么呢？要说呀，这顾队这命真不好。 我觉得不一定，是吧？老话说得好，没有金刚钻，别揽瓷器活。都在呢。我跟吴局刚刚谈过，现在那个夜里面，华商女同志那个人身伤害案，由我和吴队共同来抓。吴队，小东，你看你们是不是准备一下？我们去趟现场。哎，现在啊？现在。 行，走之前呢，有几句话我想说。感谢啊，非常感谢大家这段时间对我的帮助。现在南郊杀人案挂起来了，移交市局了。大家这么长时间这么辛苦，可是没有一个好的结果，对不起啊。 命案必破，是我说的，可这案它就是没破。那是咱们运气不好。我就是想说，我心里的感受。虽然现在这案子没破，但我觉得那两句话我没说错。我今天在这儿表一态啊。 只要我顾明一息尚存，不管是我还是其他同志，不管什么时间、什么地点，这个南郊杀人案一定要破。除了“命案必破”“不破不休”这八个字，还有八个字，那就是“法网恢恢，疏而不漏”，对吗？ 这起连环人身伤害案，迄今为止已经发生了12次，
受害者全部都是骑车途中的年轻女性。案发时间在晚上10点半到凌晨1点之间，地点基本都是在市区相对偏僻的路段。案犯使用的凶器为某种小刀片，类似美工刀。伤者的受伤部位都在臀部以及腿部，虽然伤害程度并不致命，但给受害者带来的身心创伤却是巨大。此案作案手段恶劣。 这条街上的路灯80%都是坏的，没错，这到了晚上黑乎乎的，不出事儿才怪。老胡，这案子还有什么明显特征？哎呀，不是一般的伤害啊，是流氓案，凶手针对的全是年轻漂亮姑娘，上来就划人家屁股，变态心理很明显。确定是一个人干的吗？作案手法都一样啊，受害人的报案记录也能证明是一个人干的。 这儿也发生过一起，摸的规律了吗？从发生的12起来看呢，都是在街不繁华路段，时间从晚上10点半到凌晨1点之间，没有什么明显规律。有的时候4、5天一次，有的时候2十多天一次。这家伙随意性很强，我们想了各种办法，连个照面都没跟他打上。有目击者吗？受害人本身就是目击者，事发突然天又黑，受害人受到伤害之后吓得东南西北都分不清楚了，最多也就看到一个背影。 那下一步有什么打算？暂时没什么好办法，只能用最笨的办法，继续埋伏抓奸行呗。哎，你回来就好了。我一直跟上面人要个下来，你去跟吴局说说，多要点人，人越多越好。越多越好。不用吧，动静弄那么大。 好吗？动静不大也得几十人呢。啊，对呀，哎，不用，真不用。哎，他们走了，什么意思？上一个案子雷声大雨点小呗。喂，什么意思啊？自己想去。 我有紧急手术，不能去接婷婷了，你去接吧。哎，好，挂了啊。池斌，你妈咋样了？在里面还不知道，估计应该没什么大事儿。
就是老人家累着了。是因为我把妹妹弄丢了，才害她成这样。你妹妹丢了？哪儿丢的？什么时候的事儿？啊，谢谢你啊，小伙子。啊，不用客气，我先走了啊。哎，啊，有什么事儿尽管来找我，我平时都在那个路口执勤。病人是脑瘤引发的脑溢血，已经是晚期。为什么不早送医院来呢？应该早有症状的。医生，求求你想想办法救救我妈！我妈是因为我把妹妹弄丢了才急成这样，请你一定想想办法。病人需要马上入院，先办手续吧。接你吗？老师再见，我先就走吧。啊，再见，路上慢点啊。嗯。有事没事啊？摔伤了没有？我爸爸妈妈不让我和陌生人说话。婷婷，妈妈，你怎么在这儿呢？你脸上怎么了？摔跤了？哎，爸爸呢？我没看见呀。爸爸不是去学校接你了吗？怎么没看见呀？我自己走回家的。你说什么？你自己从学校走回家的？婷婷，顾明，你太过分了吧！我知道你忙，但你也不能忙成这个样子。你知道这样做有多危险吗？这不安全回来了？你好意思说吗？安全回来了啊？你可以不用管我，你可以不用管这个家，但你不能管不管婷婷。知道吗？今天我们医院有一个病人家属，他把他妹妹丢了。我看他哭的那个样，我都不敢往下想。我告诉你，如果他今天要出点什么事，咱俩的日子甭过了。婷婷，爸爸问你，你那跟头在哪儿摔的？就在。是不是在商场外面那马路口？嗯。还有，你站在那卖冰棍面前犹豫好半天，是不是零钱不够啊？爸爸告诉你，明天给你多带点零花钱，让你想吃冰棍的时候就可以买。爸爸还知道。在红翔路口交叉路口，你忘了怎么回家，走哪条路了，还走错了。后来你想起来，爸爸跟你说过，回家那条路上有一排树，你发现走错那路没有，对不对？爸爸，你是千里眼啊！爸爸还要表扬你，第一，每次过路口都看红绿灯，红灯停绿灯行，你做得很好。第二，摔倒以后自己爬起来的，有一个叔叔过去要扶你，你没理他，因为你并不知道他是好人还是坏人。做的都很好，你一直都在，我一步都没离开。你明明有时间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？雪玲，我们俩都忙，总有一天我们俩都没有时间去接婷婷，那婷婷怎么办呀？我今天就想观察一下，就想试试我们女儿能不能自己回家，看看她路上会遇到什么危险，她有没有能力解决。如果没有这样的锻炼，我们永远都不知道自己孩子能不能自己回家。
雪玲，作为一个刑警和外科医生的女儿，她比我们想象的还要坚强。对，爸爸妈妈以后不用再接我了，我可以自己回家。我们班上的小平就是这样的，我可羡慕她自己拿钥匙开门了。顾明，但你不能每次都这么玩悬的。总要让孩子长大吧。好了，我该回去了。回哪儿去啊？我还得回队里。别生气了，你要生气的话，只能给你三分钟。就三分钟啊？不够的话攒着行吗？回来再生，好不好？好了，来，抱一下。行，那你快走吧。爸爸走了啊。嗯，拜拜。这次不搞人海战术了，这是顾队长的主意啊。他呀，是对上次南郊杀人案那案子没破有压力。但是案子和案子不一样，也不能矫枉过正啊。也许他有他的想法呢。大强，这个系列伤害案，你可是负责人，你这个副队长可不能站在旁边看热闹。吴局，您这话说的，我跟他提过建议，让他跟您再要人，我们可以在更多的地方设伏，但是他不同意呀。那他想怎么干？好像说先从被害人入手。他刚上任，没有太多的经验，越是在这个时候，你越得拖他一把。那是当然的，不过我觉得。他换一个思路未必是坏事，反正重要的是结果嘛。德强啊，你也算我的老部下，今天呢就咱俩人，你也跟我说说真心话，顾明来这段时间到底干得怎么样？还行吧。什么叫还行啊？各有各的打法吧。你就像我们这些老刑警，包括小东这帮人，干刑警时间长了，已经形成了自己的套路。他呢，不是专业出身，没有条条框框，做事不管不顾。就像南郊杀人案，要是换了我，绝对不会把摊子铺那么大。哎，我喜欢的就是他这种不管不顾的劲儿，就是要用他这种闯劲儿。你想啊，如果刑警队还按着过去老套路，按部就班的这么走下去，那破案率还是上不来啊！啊，我用他，就是要用这种闯劲儿，给刑警队带来一种突破。德强，我可没有把你们俩放到一起比较的意思，但是你要知道，在顾明身上所体现的敬业精神和责任心。是最难能可贵，他在经验方面肯定比不了你啊，你是十几年的老刑警啊。但是你记住，别人看他的笑话，就是看你的笑话，也是看我的笑话，更是看全分局的笑话。他现在需要什么？他现在需要的是漂漂亮亮的破一起案子，让分局上上下下打消对他的顾虑。明白了，怎么样？感觉像吗？谈不上像不像，眼睛、鼻子、脸型、轮廓一无所知，只是知道背影和身材，盲人摸象嘛。我知道，确实为难你了啊，老张。我是想，就是能不能试着去描绘一下他的神态？就你想想，干这种变态的事儿的人。会是一种什么样的人？有可能是你这样，也有可能是我这样。人心隔肚皮，做事两不知。全世界的技术警察都是根据目击者的描述特征来进行勾勒的，没有目击者，就算画出来的也是错的。我的意思是，我们现在毕竟有一个目击者，
虽然这个余力他意识模糊，不能给我们提供有效的线索，但是我们能不能去画一画像去刺激一下他，哪怕是一个眉毛啊、眼睛啊、鼻子、嘴啊、表情啊，只要他对一个地方有反应，我们现在手里就不是零了，而是一，再在一的基础上找二、找三，你懂吗？好，那你告诉我，我应该怎么画？画什么？你大概画就是他的背影啊，头发、发型、年龄，然后感觉。感觉？顾队，你真把我当身边马良了？画感觉？那你应该找画家呀。老张，你今天怎么了？着急呀，顾队，对不起啊。别说对不起，你说的很有道理。不知道长相，还要画出神态。要不说，怎么找您呢？您是崇山画院的院长，您要画不出来，谁能画出来？你这个局长啊，要是画不对，抓错了人怎么办呢？这个画像只是基础。如果被害人看了有反应，就说明我们的方向是对了。再在这个基础上一点点丰富。从哪儿下笔呢？这是一起系列伤害案，被害人都是20出头的漂亮女孩，她们一招鲜艳，她们在深夜出行的时候会被一双眼睛盯住。这个男人大概在25到35岁之间，身高1米75左右。我想，他心里一定是变态的、阴暗的。他的表情是阴沉的。半年了，这个人搅得这座城市不得安宁。10几位女孩子在深夜出行的时候被他袭击，被他手中的利刃划伤。我去晚了。哎，顾队，你也没吃早饭？谁呀？阿姨，我是江海分局刑警队的陈晓东。阿姨你好，请问余丽在家吗？她睡着了。请你们轻一点。他以前那么爱美，爱拍照，可从出了这件事以后，他甚至不敢照镜子，不能看到自己的照片，所以我把他的照片都扣起来，他还能安静一点。他心里受到很大伤害，潜意识觉得自己被毁坏了，不敢再看自己以前的样子了。裙子全剪了。他受伤的位置从臀部到大腿都有吗？医生说就是恢复好了也会留下疤。我拜托你们一定要千方百计抓住这个混蛋。我知道，我知道罪犯一定会抓住，但是现在我想请余力帮我们一个忙。帮什么忙？我们查过了，现在10几个受害人，只有余力一个人跟凶手打过照面。我想，也只有他对凶手的样子有一定印象。我
我想给他看一样东西。看什么？阿姨，我们根据十几个受害者的大概描述，画了这个画像。肯定不行的，你们看见他什么样子？您听我说，您听我说，我觉得于丽，她心理上不仅是受伤，更多的是恐惧。只有抓住罪犯，才能消除这种恐惧。要不这样行吗？我尝试着到他门口，跟他简单的交流几句，你看行不行？于丽，我是刑警队长顾明。我今天来看看你，想跟你聊聊天，好吗？走开！于丽，我们领导来看看你，希望你能协助调查。走开！不是协助调查。就是想认识一下，我还没见过你，你也不认识我，我们认识一下好吗？走开！于丽，现在犯罪嫌疑人已经被我们抓住了，我们画了几张他的画像，希望能够得到你的帮助，来辨认一下，行吗？有用吗？好像没什么反应，画不像。这不是嫌疑人的画像吗？是我们觉得像嫌疑人的画像。本来我们这次来是想请于丽给我们一些指引和修正的，可能我们基础没有做好。对对对，要不这样，我们回去再改一改，回头我们再来。如果要是这样的话，那你们就别来。我不希望这孩子再受任何刺激，除非你们能把真正的嫌疑人找到，好吧？阿姨，那再见啊。这个就是我说的一，你现在要帮我找二。找二？对，就是在一的基础上找。我只是觉得他的神态跟我想象的差不多，你在这种神态的基础上，去变化出几种方案，嗯，比如说眉毛，粗眉毛，细眉毛，关公眉，八字眉。嗯，好，我试试。好。这嘴啊，比这个大了一些，是吧？好的。但是嘴一大了，显得很忠厚。上次说了没找到真凶不让咱来，咱怎么进去啊？怎么进去都得进去。哎。
哎，你能不能再融入一些这个画像里面的一些元素啊？好的，你明白吗？它的特征是什么？你看，阴郁的眉毛应该是什么样？是我这样的吗？看，阴郁的眉毛。嗯，你别动，看你这眉毛挺阴郁的，我感觉。嗯，你就按你这眉毛画。嗯，按你的眉毛画。嗯。哎呦，好，不太好，不对，人都到齐了，在会议室。好，去看看。哎，都坐坐坐，坐下。这次情况特殊，也不愿意去了吗？这个人下手非常狠，而且快，搞不好会有危险。如果有不愿意去的，现在就说出来，我们不勉强。看来大家都愿意。按理说应该我们男同志去的，可是现在人手不够。从今天起，我会安排人教你们一些反应和防卫措施。什么时候行动？随时。顾队那边进行怎么样了？好像没什么动静。等他把人像弄出来，还不知道什么时候呢。吴局盯得那么紧，双管齐下，稳点。嗯。顾队，我觉得咱人手不太够。咱们现在有多少人？加上几个派出所的，有260吧。不行，再从警校调点吧。警校，那学生。行吗？只要能抓着人，有什么不行的？要不要跟顾队说一声？我说话不管用是吧？主动出击，化妆设伏，我没什么意见。就是用技术人员，还有警校的女学生。你有没有考虑过风险啊？那没办法呀，既然要撒网，就得多派人。咱人手不够，你又要不来人，那怎么办呢？我就是担心，尤其是警校女学生，这不是演习，万一要出事了。放心吧，方龙、小东会照顾好他们的。那边情况怎么样啊？我那边情况不怎么样。所以啊，咱不能在受害人这一棵树上吊死了，还是得双管齐下。